你呀，看二奶在干活嘞，这叫谁呀？啊？洗衣裳嘞？你咋在这儿洗衣裳，二奶奶？你咋在这儿洗衣裳嘞？你在这儿洗吧，这儿洗这工啥天了，这儿洗过溜得洗也不着了。这不是个那个蛇草吗？啊？你瞧，绿草也能洗。绿草也能洗。行，这个绿草。你呀，大家知道吧？这个就是以前喂牛或者喂羊用这个食槽啊，就是这个往里放那个食料用的这个食槽。说现在二奶当成这个洗衣裳这个盆子用了，每天。炒这个水一瞧。啊。俺都不炒了。你倒不是按洗衣机洗。你不让去吃饭去了。啊。那人家光给扒了了。原来还有的是。对，主要这个洗衣机呢，二奶她也拿不动，然后往外拿一遭也不容易。顾不上。啊，顾不上。顾不上。走。哎，高家下面一天的活儿。大家可能平常看视频的，经常会看见这个食槽就一直在这儿放着。那你咋在这只有在这儿洗了？你早就在这儿洗啊？哎，这是二奶洗衣服用的，这个当盆子用的。你看，我跟你说，这个盆子可牢固了啊。这个绿草。啊，这叫不是石头的，叫个绿草。啊。这都牛羊草喂牛。啊。喂牛，你刷子是在这里就石头。哎，这个。找。这叫石头的。啊，这叫食槽。看这个。知道不知道？不知道。这叫石头。我光知道这以前喂牛是喂驴是这个呀。啊，光知道这个。啊。这个名叫石头。这叫蛇草。哦。还有这个人，你都有名的都。二奶坐在这儿，这正好啊。如果说我顶上上来起来，我来平下来，人在这坐这里洗，我这洗也着。啊。热天又不是冷天。嗯。那天了有了，他把洗衣粉放在这个盆子跟饺子一样，你看这个盆儿。啊。顾不上，把你要用着吃饭是吧？嗯。你呀，你看这个搓衣板，一看这个就进入以前那个年代了。你还用的搓衣板，有把分。啊。你看这看看我们做的欢呼都出来了。走。呀，二奶现在开始放水了。你呀啊，你这个可不来啊！你笑什么二奶奶？又开始换水了。啊。这不能的，有这个吧？嗯。还拿那个筛子筛着它。这个不是那个生气点儿，你瞧。嗯。这个水不能浇菜。啊，这个有洗衣粉。哦，洗完粉一个手了，咋的都不能。往底下垒啊。走。哦，喝了。嗯。我给你上面咋着的，他也洗，我也洗呀。你也洗啊？洗我这个毛的呀。洗吧，今儿天暖和。带着就是给压根热了，太冷了，讲洗的。这天暖和，洗吧。啊，省着点水。嗯。拿这个衣。拿个肥皂。找这个扔了有腿把的，有个绑腿了，往扔那儿找不着。你还是啊，绑腿的。啊，没有个绑腿哇，刷了又绑腿，找不着。啊，这吹半了。吹到那儿了，就像这个吧。你现在少年的，你还是这个洗衣裳每天。哎，你都不是把我是吧？我还是老娘家这个。嗯。哎呀。我不是说吧，跟着两份奶生活的，就让你进入了这个80年代。你咋的这洗吧？
哦，洗吧。今天不是天暖和吗？我就这2天啊，我在这个棚子里洗的。你洗吧，我这个棚子没有生意了啊，我咱一下子洗了8天斤了。那配中了，撇出配。嗯。你妈操了，妈压根啥嘞？你啥嘞？可把这2天热。倒进去吧。找上去，找了。现在找里可以找了，找这里边上。啊，都在弄咱们。别了。找了，够了，这一找了。找了。一个房子。你坐那儿现在，你在这不你吃点儿？那我那儿一定要坐。在这儿。这么坐儿？多大这副的？这个嘴儿。那个吗？耶，这个我挑不直。那我家在那坐嘞。牙挑不直。错吧。牙挑不直一点。那个吧，高跟不知道。那8辈子啊。那个一个脚套，我知道，我也有。啊。睡不凉吧的呢？不凉，你注定这都是。对，今天这个。路老火烧了的。啊，今天这个天气好啊，把这个水都晒热了。我还不叫今天奶了，还不叫这洗了。是。看这个画面多好看，可能大家看的是一种回忆，但是呢，对于2位奶来说呢，他们还是一种生活啊，还生活在这个，以前这个老年代里边吧。我这个倒着边没有就来。对。好的了呀。嗯。你奶奶你那个脾气好的嘞。啊。你就反正谁别家说，我也不知道那个。跟谁也别来了那个脾气。你这娃小乎了，你都是这都是。小说嘞，这个。咱也得是了8辈的，就咱后来才买了个盆了。你那以前也是这个舌头。啊。这个不是以前喂牛喂羊喂驴是这个？喂牛喂羊也是吧，俺是这个做。啊。我撩这个。你撩这个哎？牛圈还有一个。啊，牛圈那个刀吧。那个比这个刀。啊。你后来不喂牛就然后就都当成洗衣裳这个。那放的吧，这个就也得洗衣裳了呗。啊，这个就一直在这放着嘞。啊，这个也得洗衣裳。你说咱这个东西在这放好几10年了。鸟啊，那个牛圈那里头，你那溜了一个喂猪。啊。一个刀的喂牛。啊。那你这个不赖呢，也没个坏是吧？这个洗的好。啊。舌头之后是，你在去那卖不好这好盆是吧？没有买那个盆了，这样。啊。就那个瓷盆，都我闺女了，我买个瓷盆。啊。我那会儿了。啊。俺爹给我买了个瓷盆，回来长到这在这火溜溜跟那是拉盆花儿。啊。你那野鸡的背着一拉的拿过回来，俺爹一放，要里弄那个盆来给我摘了，这路呀。啊。给我摘了坏了，掉了那个刺了。没事，就试上这个吧，咱也没个坏。来看看这个，这都是用石头雕刻了边的，用那个锤子端了是吧？啊。看到边这个一道一道这个嘛，来看看细节。他这那个抽衣服家都穿的瞧。啊。哎，咋穿这个衣裳？二奶再给二爷洗衣服。老才洗的。找。找这个水。他在地了一个泡地了那个土。那你这个石头是以前就有个这个防水这个地方，还是后来弄这个？也有，你端着就有。端的时候就有。住那个没有。啊。围住那个也是个不大口。围住那个没有这个防水这个。这个就放一洗衣裳的。这个是专门洗衣裳弄这个。你说这个不是喂牛这个？也能喂牛吧？啊，也能喂牛是吧？你喂牛也不当洗衣裳，也不当羊，也不当。啊，你说一揪你就有这个窟窿眼儿。啊，一揪抓住就抓了。这就是防水用了是吧？脑袋也有窟窿。你看，他们是这个用这个小石头，方方正正的，多好看是吧？
咋这个不光？你呀，我记得我小时候这个就在这放了，就放了这几年是吧？在这咋不老实？啊，一直在这放着。二奶小和老家俩的早这就来这洗了。啊，下雨天这个就一直在这接着水，平常就一直在这洗衣服。弄不懂你不叫他在这干活在这。是闹不动。谁也抬不走这个。二奶说谁也抬不走这个，啊，就是这个事儿啊。要是不洗这个，你要不让那个洗不行，这个都洗不干净的，不算洗不了的。我洗不洗嘛，我自己在这里头嘛。一家淘宝的，淘一家从小去了，淘到这里淘。我正老俩光布，他这满身。哎，洗两下，第二天再洗。还是这么长。在这里甩甩的也不能坏。你后边塞着，我上不了你，这天晚上塞着。哎，不然这个俺都穿这个衣裳臭的。瞧这个。那你就穿个衣裳，必须这样搓。都是这个错了俺的。奶，哎。万一拍这个，你就把这个给透死了怎么办？瞅这个。啊。你不瞅，人家不是白的。啊，这个人谁给他透死了怎么办？透着了。啊，谁给他透死了怎么办？这个俺不透不走了，不让透。突然透不走。这个谁能抬走了？你能搬走了？呀，你要透啊，你还抬不走啊？没有啊。一个人不行。啊，一个人不行，得6人。6人不敢说。咱套牢这个水船不是？倒了。咱套牢了。套牢家子了，可弄上那个盆来。这就是这个。看这个水。那个不套。吵死了。拿这个小尿盆。跟个水这样的。到个外边压着就行。这就给这防水不着。哎，这就给这防水不着。好像要了咱像用。要了满。防了的嘛。防了这个水，还得对倒。你高方小。那要吧。弄那个字俩出来，弄那个棚子再到这，一个好倒。哦，弄那个字俩出来。这个把它防水透不光。哦，对吧？站住它。老啥去倒了了？找我去倒了，你别管。来，你放吧。啊。来啊！开始啊，这个把倒的了。啊，你看这个水流多功夫。一会儿好了再。哎，再看看来。这个房子不是炸了多。啊，你看以前设计这个多好。是不是就离上了？对。你就不老了。我就是试个来吧，后来开始来了，这后来就这个棚了。看着这个好啊，上面这个漏。对。这个那个俺的漏过。这是个啥色的呀？叫那个鱼小轱辘。鱼小轱辘。鱼小轱辘的不是色了这样。你呀，就是这个。这个当色来。这个这样拿这个玉米芯当塞子啊。然后卷上这个塑料布里边。塑料布的。它捞着了，这不是抓住的。哎。你说你说啥来？说这就塞好了。省这个份儿，人家说我。你看也得是这个的。哎呀，我注意他，要不掏这个一趟，我可把你洗出来，你说我。我就正常问他就加了分儿，看他出家就去，这来嘛他的。哎，你到这干？啊？你到这干？你给我推推的。睡衣裳哎。那个不是啊，那个是。这个老他长不是这个长腿不是多，推推这个锅的。吹不是头。它里边的腿不是。还有吹不是头啊，吹吹。那都吹衣裳。有个洗个衣裳吹吹顶，这个身体搓，这不就叫了。吹吹就不用搓了。吹吹这个。看这个吹板子，还是以前这个老吹板子，还。这个跟绑水不一样，是吧？绑水，咱有个绑水找不着，这个就找。
棒槌是棒槌，捶衣服这个捶是捶衣服的捶，不一样啊。你妈都瞧着，不什么家这个都稀罕了，这个都。起来，我你瞧瞧。让你瞧吧。看我奶奶怎样捶衣服。捶给脚头啊，捶给脚头的嘞。你自己做了。不是现在这都不吹啊。这会这个衣裳不是咱样的衣裳。啊。你家都是倒一吹就掉走。奶奶说现在这个衣服呢，没有以前那个衣服厚，以前都是粗布衣服，所以就用这个锤板锤。现在衣服比较薄，怕锤破啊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你妈上哪去哈嘞？你看我们这也没有小河啊，不能去河边洗衣服，但是呢，在家里洗衣服还是特别注重这个节约用水的啊。有，一吹就掉这一头。走。来，这个桶啊，老三，等会儿让我倒了不行。再继续，我在我家那里头的这个。过来，往这里边倒来。啊。走，带手给你倒来。你走的也有劲儿，咋不行？咋这还来了？这能咕隆还来了，可不来。我这一会儿都死了也不少了。大家知道我为什么跑这么远倒这个水吗？因为呢，奶奶这一片呢都是这个水井，到时候夏天呢需要吃这个雨水，对，怕这个水流到这个井里边，然后这个水里边不是都是这个泥子，还有洗衣粉嘛，怕这个流到井里边不能吃。有味了，这些擦的地上都有味了。所以呢，每次呢，二奶奶啊，我奶奶洗完衣服都会倒到那个地方。好了，现在奶奶这个衣服呢就已经洗干净了啊，然后呢，先把这个衣服搭起来，一会儿再去这个锤布石头上面锤锤。啊。这个到啥时候才能吹呀？奶奶？一会儿就能吹。为什么再吹吹？吹吹连炸锅不走。吹吹就炸了。你要不吹不炸。这个衣裳炸过了，这样那个衣裳不吹吹，那个俺那个不吹来。啊，以前那个都是粗布吧？就我这个锅的这个布就叫吹吹。啊，就像奶奶说，她这个衣服就得吹一下，因为她这个都是以前这个老布料啊。好了，这不是，奶奶这个衣服呢，就暂时就是先洗好了啊。稍等会儿，咱去我们里院的锤布石头上锤锤这个衣服啊，看一下他们以前是怎样锤衣服的。